这个是可以直接开出去的，是吧？对对对，因为后面有车库门嘛。应该是我拜访过的这么多家里面最特别的一个啊。这个盒子是王浩老师的卧室，对对啊，对，啥叫知名设计师？当封面人物是什么体验？挺爽的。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刘娃的 room 团。在北京，一个人住一栋500平的一房一厅一厨一卫的房子，是种什么体验？早高峰上班只要花30多秒步行，有多爽？今天呢，咱们要去拜访的屋主呢，就是一位知名室内设计师，他在自己所工作的园区里面租下一套500平的房子，但硬装耗费就高达200-300万，而且只做了一个小卧室，剩下400多平的空间全部做成超大客厅，而且还有车有船有树有水，塞满了他自己的兴趣和爱好。总之，无论怎么看，这都是一个超乎常理的家。住在这样的家里面到底有多爽呢？咱们现在就一起去蹭饭吧。500平做一室户，所有男孩梦想的家，咱们现在就看看啊！哎，王浩老师，王浩老师啊 ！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我的天！你慢请，你慢请，你慢请！大家看一下这个观感，太帅了！给我们频道的粉丝正式介绍一下啊，非常知名的室内建筑设计师，王恒老师。这个家是王恒老师为自己打造的一个500多平，算是一室户。我相信每一位建筑师啊，或者说室内设计师，都有这种梦想。哎，我把自己的房子打造的非常非常帅，非常非常符合自己的需求。整体的装修花费呢？300多万吧，当然不算那个这些里面的家具什么的，就是软装之外是300万，应该是我拜访过的这么多家里面最特别的一个，是吧？对啊，就是应该没有人会把自己的家装成这个样子，而且它其实不是一个住宅哈，它应该是一个园区，就离公司很近嘛，就是在园区里边另外一个地方，有个专门的这个办公的地方。对，我的公司比这大得多。然后这个整个层高是多高啊？6.9米吧，我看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错层结构。你看这边是3层，这边是2层，对对对对，你站中间的又是1层，每一层每一层和每个位置的高度其实都是不一样的啊。这个盒子是王浩老师的卧室，对，我的天空城堡，天空城堡，这么梦幻的吗？然后这边就是你的玄关是吧？一个下沉式的一个玄关，就是很简单的放了一个小鞋柜，这个小景是回到家以后有一些钥匙啊、随手的东西就放在这个，我还以为是板凳呢。不能坐，那个不能坐，我没坐过，我不知道它能不能承受住、小心小心，猫，2只猫是我们家的社牛。啊，社牛是吧？对。哎呦，啊，第一次撸无毛猫，好舒服。然后这边就是你的这个车库是吧？我还是第一次在家里面看到这么大的玩意儿。这个是可以直接开出去的是吧？对对对，因为后面有车库门嘛，打开以后就开出去了。但是木地板直接骑上来是 OK 的吗？木地板下面都加了一些承重嘛。对，它会底下会有一些钢架呀，完了这里看到了。就是有钢架的，可能大家理解那种别墅里边的车库，可能会是有，还是有个物理隔断。其实这个还真有很多网友来问这件事儿。车库里的那个车啊，是交通工具。家里面这个是我的玩具。对我来讲，这是我个人兴趣和爱好。开的频率并不是太高，对吧？对。然后我看头顶上还有一个这个，那这个独木舟在哪儿划呢？现在这个夏天的时候就很好啊，北京周边的一些、都有水系湖啊，都会有水系啊，你就可以背出去就去玩了。我们再往这边走走，哦，这边就是你收纳鞋的地方啊。这些是收藏还是使用？都穿，都穿，就是因为多嘛，所以说你也有时候一年有的也穿不上。很好奇里边你最贵的一双鞋是？首先我对收藏鞋这件事没什么爱好，因为鞋我觉得本身很好的一个设计，我买的比较早，所以说也没花那么多钱。对，而且3双我都入了。然后这边其实还是健身房，哎，在家里面装健身房的我感觉就很少用。不会啊，你看你会用吗？我会用，我每天都健身，虽然没有什么健身痕迹，我最胖的时候186，现在162。健身它能让你精神能更充沛一点。这个能做几个？我做不了，我挂着猫，我跟你讲，我挂着猫都能做。我新装的，我刚装不久。啊！哎呀，我知道你都不跑，太乖了。所以等于这边这个空间，它的层高其实没有特别高，它跟外边的空间又不一样了。因为它本身还是一个比较私密的一个空间。对对对，你看我们这边都是互通的，这边还可以直接走到客厅，然后你看走出来又是一个非常非常开阔的一个体验。这个就是一个在叫唤客厅吧？哦，这是个真壁炉。对，那是真壁炉啊。逛了这么多家，我们终于发现了一个真壁炉。对，这个客厅你平时待的频率多吗？还是只有朋友来的时候会用？还好，我觉得就是偶尔会坐一坐吧。那这个空间是干嘛的？里面是衣帽间，可以推开看看吗？哦，里面的空间还是挺大的，有点乱。大家看一看，独居男生的衣帽间，你这些衣服穿得过来吗？穿不过来。对，但是你的衣帽间是放在了1楼，没有跟主卧放在一起，你旁边就是客厅嘛，为啥是这样考虑的呢？
就我回家以后第一件事不是先到这儿吗？把衣服全部换好，换成居家的服装，台面还是很足的，有一个专门的一个自己的衣帽间。因为之前拜访过的很多家啊，男生朋友的衣柜占比还是比较少的。我觉得可能也不光是工作呀，仅仅是那种场合上，你比如说运动的话，那边有登山的，对吧？有我露营穿的，完之后你看骑摩托车就会有很多的这种皮衣。露营的时候也还有一些马甲，而且真的是有这么大的一个衣帽间，换季的衣服也不用折叠再单独收纳，就挂着就好了。对，钓鱼穿的马甲，感觉你是差生文具多的那种。钓鱼水平咋样？就是我钓鱼，鱼会很开心，属于送食那种，都送吃的了。哎呦，我们再看看这边，那这边这个空间平时咋用嘞？回到家以后在这坐一坐，先休息一下。这个区域还挺好，比如说家里来朋友了，那在楼下等一会儿啊。或者我们坐这儿在这儿聊天也可以啊。就是你在每个区间的感受是不一样的，就是我们更愿意在哪一种感受下去交流，其实这个是重要的。这个小空间其实有很多户外元素。对，因为这个区域我好多露营的东西啊，还有一些户外的东西都放在这儿，想出去玩的时候把这些东西装上去，开车就走了。像你这么多爱好，你是怎么慢慢去养成的呢？看朋友有去玩啊，完了你就因为你很喜欢参与，参与的就变成自己爱好。滑板也会玩，能滑得起来。我因为园区里面有几个小朋友，每天下班以后就会在这个院里面，他们就会滑滑板。我有时候我要看到他们了，我就拿着滑板跟他们一起滑。还有脚蹼。对，那是个自由潜。考证了吗？有个证，但是那是比较初级的二级。啊，初级，大概能潜个二十几米吧。咱们这里其实就是你的兴趣墙了，都是会用，也不是说当个摆件。不是摆件，是摆件。自行车我每周都会骑，人家真正骑自行车那些人都是起步就100啊，你像我的话也就骑到50，每周会坚持会骑一骑。然后这边就是讲讲你的这个设计理念啊，这个为什么会在这里搭一个这个景？空间的角度来讲呢，我肯定是希望家里面都能够有那种自然放松的感觉。其实这个位置啊，它是整个家里最暗的一个位置，设置了2个这种植物的照明灯，它是有这种模仿自然光的，又可以让树去长，之后又让整个房子看着很亮。这个最近还做了一个这种草缸，其实让整个房间的湿度更高一点。真的，我发现一层你们真的是各种可以坐的地方。这边还有一组，这个躺这儿，你看看这个空间结构，哎，正好看这个楼梯。对啊，是不是贼舒服？本身这个建筑的层高是很高的，然后没有这个物理上的视线阻隔，每一个空间的体验带给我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原来空间是能够这么丰富的。我在我这个空间。其实也不断的再去尝试着把一些书本的知识如何去沉淀下去。现在整个家里面其实就只开了一条空调，这么大的空间只开了一个空调。现在北京40多度啊，那是怎么做到的？第一个呢，其实整个空间它的整个的对流，它足以在整个房间里循环开。30几度天的时候，我会把窗户都打开，窗户的大小其实也做了一些调整，就是它会变成一个正负压，可以很快的流通。啊，吃饭了是吗？休息会儿。其实我当时坐这个楼梯的时候啊，我都在想，就是这个楼梯都可以坐满人。对，这个景观其实也非常非常好。空间只要把它打开，它后面的灵活性反而是非常非常有趣的，不用在最开始给它人为定义很多物理上的区隔。今天蹭到王恒老师的饭了，我让家里那个阿姨准备几个菜。那你自己平时会下厨吗？偶尔。坐，我们来吃饭。吃饭的时候你要不要再黏着啊？他会黏着你的，他会一直黏着你。纯开放式厨房加餐厅，自己一个人住真的要这么大吗？就自己一个人住，所以才这么大，因为这样可以来好多朋友啊。我会经常有朋友到家里来，完了之后聊聊天，吃吃饭。这边这个空间是什么空间？它是一个下沉式的空间。对，那是一个听音乐啊、聊天啊、看电影啊都可以，功能比较复杂的空间。不会磕到头发，这个还好，其实。哎，这个空间真的一下子就安静很多，而且又是可以躺的地方。我天哪，你家？你说一个舒服的空间是什么样？那舒服空间就躺着，每个空间都有去躺的位置。而且这个空间的层高其实不高，2米2左右吧。其实对于这个层高的消解，我觉得一方面是这个空间它三面是没有墙的。你就不会觉得它很逼仄，对，因为这个面其实我觉得更像个观景面，你能很清楚地看到外面丰富的这个建筑结构。很多朋友都很喜欢这个位置，其实明明是一个空间，而且你没有物理上的隔断，你能造出这么多不同的氛围，这个跟楼下的那个客厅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对吧？来感受一下，来放个歌听。这个是一个能听唱片 CD 磁带，这是一台黑胶，这是个胆机，是它的这个功放器。你这个歌的这个品味很 old school。这的确，这是我上学的时候听的磁带。这是周华健。对，你是几年？八一年。81年。对。哦，比我大10岁。大10岁吗？91年的。只要我都会唱。一张梦画向你的心。戴老师知道这个歌吗？戴老师就完全不知道。真的没听过吗？回来，这么一下感觉跟我们有代沟。一下就代沟了。会再开。
只要你愿意，让梦画向你的心爱。我发现你真的好喜欢变形金刚。对啊，这是儿时的记忆嘛，对吧？对对 对, 对, 对，我小时候就看着变形金刚长大的。这好多东西它不是说为了做这个家而临时采买的装饰品，就是这就是我自己的生活用品，就自己还是知道自己要什么的，完自己有什么就是也很清晰。行，你看我这个空间真的没有任何的阻隔，你看我想直接跨过来，是的，是不 是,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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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就直接走过去了？对，这个跨就有时候很有趣儿。我也会经常跨来跨去的这样去走，就都是很自由的空间，我坐在这儿也行。对，有的时候我们看电影的时候人多的时候就会有后面还会坐一排。哦，那边是有一个投影幕，投影幕布拉起来就是一个观影区。对对 对, 对，它的层高反而是成为它的优势。如果你的空间的高度都是一致的，那么就自然的就是你在空间高度这个维度里面你就少了一种感受。很多这种手法我在成名的房子都可以学习一下。找我来做设计就好了。好甜呀、啊、挤一块搁这睡。这边我们再简单看一下，这边这个区域你是怎么用的？这个平时就还会有一些工作，以书房为主一个空间吧。这边就是书柜嘛，就强化这个书房的功能。其实你不是用墙来区分功能，你就是用软装跟摆件还有这个风格来区分功能。哎呀，对，一定要给大家看一下。对啊，对，啥叫知名设计师？对，有胡子的和没有胡子的。这个是没有胡子的，2021年的。哎，大家喜欢哪个？这是经典的，这是经典的。大家喜欢哪个版本的王恒老师？对。对，当封面人物是什么体验？挺爽的。我们可以继续的躺。哎呦，继续躺。对，太舒服了。我要在这个空间里要有不同体验的躺。躺就是你的设计的一个核心词。对，完在每个空间下它给你带来的这种体验感其实完全不一样。咱们接下来再去哪儿躺？那是可以躺。那这边这个功能又有什么说法呢？这个位置是个过渡的一个空间，就是、其实它是在补充着这边的不足和那边的不足，就坐这儿也可以喝杯咖啡发发呆，每个空间有不一样的感受。你看我们又绕一圈又回到餐厅了。对，对吧，就是一个 LDK 空间、厨房餐厅到客厅，吃完饭搁这一躺。你除了在这个空间以外，其实你发现它整个的视线都是通透的，这个盒子里面其实就是一个空间。对，你即使比如说我们刚才坐在那个咖啡的那个区域里面，但是你的视线其实还在享受着其他两个空间给你带来的体验。如果你坐在这儿，那个位置是景，如果你坐在那儿，这个位置是景，你就哪怕从这儿你看这上面这面窗，它也是一个景，对吧？哦，这里边这个空间卧室就是你的卧室了。就所以当时为什么就是会考虑把卧室坐在这儿？因为这是房子最顶部的位置，从空间角度来讲也比较适合，就隐私性最好的一个空间。其实我们这个角度就能很清楚的看到，其实你的主体结构就是三层，等于这三层其实都是两米多，不是那种标准层高。对对对对对。那你使用上会有舒服的地方吗？没有啊，我是没有。包括卧室，你觉得两米多也够了？对啊，你就可以进去感受一下。这卧室没有完全封起来，跟外面的空间都是连在一起的。这个位置就大概在2.3-2.4这样。但是我觉得这里边还是比外边热一点的。对，这个楼上的肯定叫温度是有区别的，所以我这边这个房间我单独放了一台空调。这个铺顶的这个结构梁就是原本的，能看到这种原本的结构。但看了那么空间，没看到你的这个卫生间、厕所啊。这是洗手间，在这儿。你拉开哈。对，拉开里面就是。哇、哦，也就是完全是一个分离式的，是吧？对。所以我注意到你在屋里面用了很多这种小拱形的元素。对，让它空间的感受更多一些。完了之后，整个光有更多的变化。所以等于这整个空间就这一个是洗浴的一个空间，500平的空间算是一室一厅一厨一卫。很多人也会考虑要不要做个客卫。那如果客人来上厕所咋办？因为你能请到家里的客人，我觉得还是比较亲近的。等于一楼其实你是没有安排这个卫生间的区域。对对对对，对我来讲的话，我还是想尽量的把这些空间能够释放开。但其实逛完我发现，把所有的软装都撤掉，其实王恒老师的家就是一个非常纯净有魅力的一个建筑本身的样子。它的空间很丰富，但是用的材料啊，用的一些颜色啊，其实是很克制的。逛完下来，我还是那句话，这个就是一个大多数男孩从小到大梦想中的家的样子。就是每个空间它都有它的不同的风格跟性格。那你在北京有其他的房子吗？有，还有其他住处。那这个房子属性可能就更能满足我更多的一个需求。那这个房子是短期居住还是会一直住下去啊？3-5年。3-5年，然后你舍得花大几百万去装修？就这种体验本身其实对我的价值会更大一些。你作为一个设计师来讲的话，你一定要实际的去感受生活，就是你才能做更好的设计。大家可能会认为说，哦，这个空间它是个样本间。对我来讲，它真正是我的生活。你没有好的生活体会，你没有好的生活体验，你是不能给你客户或者不能给你自己的专业带来自己的提升的。那你是毕业之后就从事了室内设计？毕业以后还是做一些跟建筑相关的。有些时候就是机遇、命运。
缘分等等的吧，市场它推着你在走这条路。我在日本工作一段时间，室内室外是不分家的。现在其实也是会做一些小型建筑。那你觉得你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总结不了虽然我比你大十岁，但是我还做不了人生的总结这只能是去听一些别人对你的判断别人对你的判断。但是别人对你的判断有那么重要吗？其实好像也没那么重要。有特别好的两句话叫关我屁事，因为就叫关你屁事我觉得你是一个很会自我表达的人。我觉得应该是特别是对于设计师来说，有机会装修自己的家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自我表达的途径很会自我表达同时很敢于自我表达的人蛮少的那你会觉得生活在这样一个空间里面没有家的感觉吗？因为它毕竟跟我们传统意义的家那种聚拢感那种温馨感对吧那种合家欢乐的感觉好像有点差别。那些感到最后组成的是幸福感吗？我在这里我很有幸福感你比如说我在25岁的时候，我绝对不想有这样一个房子我天天的四处玩对吧，我连家都不回，我要个房子干嘛那我觉得可能到40岁以后，我就开始向往了现在这样的一种生活状态这的确是我这3年5年就向往了。我45岁以后生活又想变成什么样我自己也不知道，因为未来的几年里遇到什么事我也不清楚，但是可能就会更想挑战自己，对吧？没准在悬崖上盖个房子之类的，对吧？或者想去感受一下其他的一种生活方式。那你最近的一些业主，就是有类似个性化的需求吗？我一直都有啊，一直都有对，我有物以类聚嘛，设计师也是，就什么样的设计师吸引什么样的业主。对对对对，是我的业主都是还很喜欢玩的，对生活还是有一定追求的。但这种追求不是物质上的，但是物质是基础。还有啥想跟我们粉丝说的传达的找我做设计粉丝朋友们，如果你也是像王浩老师一样这么有趣这么对生活有这种独特想法的人，我觉得你们俩肯定能聊得上。今天其实我个人是学到了很多，争取看能不能运用到这个我们崇明的那个房子里他说等我们崇明房子搞完了我们请王浩老师去做客，去我们那儿露营。好啊，我们那儿可以钓鱼是吗？可以露营，可以滑皮划艇，但是给你留个房间。好的。总结下来 ，Inbox 就是一个男生从小长到大，有他的从业经历，有他的兴趣爱好的这样一个家。那也希望今天 Inbox 之旅能够给大家一些生活方式，还有装修思路上的拓宽，打开视野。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觉得的话，帮点赞、投币、收藏，一键三连。好，我是刘娃，拜拜。不要忘记关注一下王恒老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